有鉴于近日暴力事件频传，铁路警察局花莲分局为了强化援警应变能力，3号下午特别在花莲火车站办理了维维安演练，模拟歹徒在月台上持刀任意挥舞，威胁旅客安全。而警方在获报后也立刻出动线上警力到场进行压制，迅速控制场面。民众情绪激动，拿着刀械在月台上大声咆哮，不断挥舞，遭到大批警力团团包围。眼见时机成熟，远警立刻上前使出大外哥，将嫌犯牢牢压制在地。这惊险场面其实是铁路警察局花莲分局三号下午在花莲火车站第二月台所办理的维安演练。因应近期台高铁有发生那个恐吓留言及在列车上扬言杀人事件频传，本分局本日办理维安演练，除了考验同仁反应时间外，更希望能够借由此次经验增长同仁受处理案件之能力，并增进执法技巧。在铁路警察局花莲分局长谢明顺的带领下，十多位线上员警全副武装，拿着警棍、电击枪等非致命武器，在第一时间赶往现场，迅速控制场面，并以无剧本的方式逼真模拟真实情境。除了可以强化站内员警的应变能力，也希望能有效吓阻暴力事件的发生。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